愿光荣归于全能的天主，愿童真圣母玛利亚受赞颂，愿圣伯多禄和圣保禄中土同受称赞。因罗马教宗方济各及罗马教会之名，以及为了显赫的台北总主教基，我授予你代表圣伯多禄中土信德的披带，作为你身为教省总主教的标志，在你总主教省的地区内披带。愿披带为你合一的象征，以宗座共荣的标志，爱德的束缚和坚毅的激发，好使在伟大的天主同他的圣子耶稣基督善牧再度来临和向世人显示的那一日，你能以托付给你的羊群一起获得不朽的和荣耀的光荣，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我中安驻圣明多马斯被拣选为台北总教区总主教，以坚定的信念相信并宣称信经中包含的所有信条，即我信唯一的天主全能的圣父，天地万物无论有形无形都是他所创造的，我信唯一的主，主教尽职誓言。本人中安驻圣明多马斯晋升为台北总主教，会永远忠于天主教会及罗马教宗教会的至高牧者基督的代表、圣伯多禄宗徒的继承人以及世界主教团的首领。我会尊重教宗在普世教会行使的首席权，并会注意促进和捍卫其权力和权柄。我也会承认并尊重代表罗马教宗以他名义行使的使节的特权与职权。我会与世界主教团的首领保持圣同的共荣，竭力履行托付于主教的宗徒职责，即教导、圣化和管理天主子民。我会守护普世教会的合一，竭力确保从宗徒传下来的信仰宝库保持纯净和完整无缺，传承并持守真理，付诸实践，且依照教会训导权所表述的向所有人明确解释。我会向那些在信仰上偏差的人表达父爱，并会竭尽全力引导他们达至天主教真理的满全。基督的肖像在我面前，他是至高无上
及永恒的司祭，我会尽责并虔诚地行事，从而履行委托给我的事工，借此成为羊群的榜样，未能坚强追求基督信仰满全的信众们。我会谨守教会所规定全体必守的纪律，并认真促成遵守所有教会法规，特别是天主教法典中所包含的法条。我会时刻保持警惕，以防止可能发生的违法行为，尤其是在宣讲圣道和举行圣事方面。我会致力于看守教会的财产管理，特别是礼仪专用的物品，为维持圣职人员和其他传道员的生活，以及传教和慈善工作的物资。在执行委托给我的任务时，我将特别以挚爱对待所有的共同分担工作的神父和执事。主教牧职的审慎合作者以及男女修会人士，我也会非常注意推行圣召，为使整个教会的精神需要得以适当地满足。我会承认并促进平信徒的尊严及其在教会传教中应有的角色。我也会特别的关注传教工作，促进对人民的服传。除非有任何阻碍，否则我会亲自出席或在被要求参与教会会议和其他合法的行动时迅速答应。在确定的时间或者是需要时，我会向圣座汇报我的牧职，并会尊重地接受，尽我所能执行其任务和建议。因此，愿上主和我亲手触摸的这本福音协助我。